大家好，我是中医师林芳竹。有一个20多岁的女生来找我看诊。她说她最近每天早上都会打喷嚏、流鼻水，卫生纸一用就用了半包。睡觉的时候呢，也会咳嗽、鼻涕倒流，严重的时候连呼吸都会有 "hu 的声音。她说呢，她从小就有过敏性鼻炎跟气喘的病史，但是一直以来控制的其实都不错啊。去年冬天天气冷的时候也没有特别发作。但不晓得为什么最近进入春天了，反而这些呼吸道的症状就开始出现了。今天就先让我们来看看为什么春天到了，反而过敏加重了呢？在春天五行属木，五脏呢属肝，五气属风。这里的五气可以看作是大环境的气候基础，也就是呢每个季节的节气特性。像是春天主风，夏天主暑，长夏主湿，秋天主燥，冬天主寒。而呢，自然中的这个气如果产生异常的变化，就会导致人体的不适应，那呢就会变成所谓的外邪，造成疾病。我们在春天的时候呢，阳气渐长，万物呢生长，跟风的这个生发特性呢是相呼应的。所以呢，春天的季节的疾病大多数都含有这个风气。我们可以先来想象一下。有一阵风，它呼呼的吹过来，当然我们的口鼻会先感受到空气分子的变化，这个变化呢是快速流动走窜的，而且轻飘飘的，这些就是风的特性。当这个风变成了外邪，入侵人体，造成呼吸道的疾病，甚至它的流动窜动的感觉可能会造成皮肤的疾病。让我们再回到一开始这个病例，这个患者他本身就有过敏性鼻炎跟气喘的病史。在体质上呢，它的呼吸道还有就是中医的肺系呢是偏弱的。肺主一身之表，是脏腑之外卫。肺呢就像是人体外在的一个防护罩，当它呢脆弱有破洞，外在的病菌很简单的就能够入侵人的人体。而在春天乍暖还寒，忽冷忽热的气温会刺激我们的口鼻黏膜，甚至呢气管产生一些干痒红肿的现象。而自然界中的一些过敏源，像是花粉灰尘更有可能会影响我们呼吸道的免疫系统过亢，造成一些慢性的发炎，而有打喷嚏流鼻水咳嗽、气喘这些症状。所以在治疗方面呢，除了祛邪，我们也要扶正气，强化我们肺气的防护罩。这就是《内经》所说“正气存内，邪不可干”。有好的抵抗力，就不用怕这些换季过敏了。这一位患者我一开始呢使用了辛夷散跟小青龙汤这样的加减方，驱散风寒、温肺化痰，缓解他的鼻过敏症状。等2-3个礼拜过敏比较减缓之后呢，我就开始加入一些扶养正气的药方，例如呢玉屏风散，它是宋代医家朱丹溪的名方。它呢很简单，是由黄芪、防风、白术非常常见的3味药组成的。从名字来看它就像是帮人体呢建构出一道强而有力的屏风跟屏障，去抵御呢外来的邪气，是扶正祛邪的经典处方。其实呢，我们仔细看这个玉屏风散，在药物上面呢，黄芪、防风、白术这3味药，除了入到我们的肺经，也有入我们的脾胃经哦。中医会说呢，四季脾旺不受邪，所以呢，去健胃我们的就是脾胃之气。加强我们的吸收消化功能，可以提供我们身体呢优质的气血，是补气固表、增强免疫力的重要法则。那呢，如果在过敏的当下，你一直狂打喷嚏、流鼻水、咳嗽，其实我们也有一些穴位可以去做减缓。例如呢，我们肺经的列缺穴跟大肠经的合谷穴，这2个穴位呢，是我临床上很常拿来呢缓解我们天气变化造成的呼吸道不舒服。列缺穴在哪里呢？我们把双手比7，好，一正一反这样交扣，虎口对虎口。而我们的食指末端呢，我们把它修正到我们肺经，也就是大拇指的内侧端。这个穴位呢，这个食指呢比到的地方就是我们的列缺穴。而这个列缺穴是肺经的络穴，所以它会跟我们的表里经，也就是大肠经做一个互相连通。所以呢，它可以借由大肠经、阳明经多气多血的这个特性，循行到头面来去调节肺病。所以按摩列缺穴可以达到止咳化痰、缓解过敏的现象。另外呢，我们还有一个常用的就是合谷穴，在虎口的这个合谷穴是大肠经的原穴。
我们呢可以通畅我们整个头面的气血循环，达到通鼻窍的效果。所以2个穴位呢，你去揉压的时候呢，可以减缓我们整个鼻腔或者是咽喉气管不舒服的症状。按压的时候啊，你可以用另外一只手的手指按压在穴位上，按压呢有一点酸胀，这样就可以了。每一次按压大概100到300下，或者呢达到呢症状缓解就可以了。最近我的门诊来了不少看感冒的患者，其中呢有一位40多岁的女性上班族，她说在去年的时候确诊 COVID-19 之后呢，明明症状都好了，却变得容易感冒。只要周边有人感冒，她就会呢搭上流行，跟着哈啾、喉咙痛、咳嗽，甚至呢有时候会拉肚子肠胃炎，真的让她非常的困扰。我们呢知道春天主气为风，风者百病之长也。风邪的疾病种类很多，而且呢它会跟其他邪气呢互相交杂，例如呢产生风寒、风热、风湿，这些其实都是不同种的病菌种类。那它呢会容易造成一些流行性感冒或者是感染。今天就让我们来聊聊，面对季节性的外感，我们要如何预防跟应对吧。春天气温回暖，万物萌发，其实病菌这个时候也跟着解冻滋长哦。这些病菌呢，如果侵入我们人体的第一道防线，也就是我们的口鼻，就会造成呼吸道的感染，造成感冒的症状。中医看感冒呢，大致上可以分成2种类型，也就是风寒感冒跟风热感冒。风寒感冒大多数是遇到气温突然变冷，或是淋雨、吹风，导致呢风寒入侵。在临床上通常会有怕冷，或是鼻涕呢是比较清澈的，痰呢也比较稀薄，不口渴，然后呢会喜欢喝温热的水。相反来说，风热感冒大多数都是流行性的病菌造成的感染。春天的感冒呢，大多数也是这一个类型。那我们中医讲说，这是一种春温，也就是呢春天的风热温病。而在临床上的症状呢，反而会以怕热、发高烧，甚至呢鼻涕跟痰是黄绿粘稠的。那么这种人呢，会容易口渴，而且呢会喜欢喝一些冰凉的。而在治疗上呢，我们会以攻邪气为主，帮助我们的身体呢快速把入侵的这些病原菌去消灭、赶跑。在后期的时候呢，也会针对体质去做一些调养。但如果是过敏性鼻炎呢，病程是慢的，而且是长期的，一整天可能都会有固定发作的时间，症状呢也都是很类似固定的。而本身的体质呢，就是发病的关键。所以这种情况，我们在治疗上除了祛邪、补正气也是很重要的，甚至呢会同时进行。不过呢，感冒跟过敏其实2者有可能在临床上会互相转换，所以临床上呢，我们通常还是会以病人当下的情况来去做诊断治疗。我们再回到一开始的病例，在当次的治疗我其实呢给予一些祛表邪或是清热消炎的中药来去缓解他感冒急性的症状。我也教他，如果在吃药之外呢，可以搭配一些穴位按摩去减轻症状。例如他会觉得他的喉咙干痛、咳嗽、烧声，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按摩我们的手掌、拇指端的这个鱼际穴，来去做一个清热消炎。那如果当他鼻子塞住了，整个头昏昏沉沉的，我们就可以按压鼻子旁边法令纹上面这个迎香穴，来去通鼻窍或者是开窍醒脑。对于这个病人来说其实呢，它是属于一种长新冠症候群。我们中医认为呢，新冠病毒最容易会损伤这个心肺，而心肺呢是人体的电池跟马达，它呢会提供我们5脏6腑需要的能量。当我们的心肺功能偏弱，就会造成很多的后遗症，像是变得容易感冒过敏甚至呢体力脑力都变差。所以如果要告别长新冠，找回以往的健康体质，重点呢其实在于加强我们的心肺功能。要强化我们的心肺功能我们可以每天花一点时间来按摩人体的心肺经，打开手臂，开展我们的心胸。心肺经呢，就是从我们人体的胸廓往手臂的内面到达我们的手掌、手指。肺经走在我们的大拇指端，而心经呢走在我们的小指端。你可以想象我们要打电话叫我们的心肺大军来支援免疫力，这样是不是很快就能够记住心经跟肺经的位置呢？而整条呢循行的路径重点区域有2个。第一个呢，在我们的腋下前方这边，
第二个呢是我们的手掌区，因为腋下前方啊，这边是呢心经跟肺经穴位的起始点，而手掌呢有我们心经跟肺经它的火穴。那要按摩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用另外一只手去揉压我们就是腋下前面这一块肌肉。那或者是呢，去揉压我们整个手掌，从我们大拇指端这个肺经的鱼际穴，搓揉到我们小拇指端这个小鱼际这边的少府穴，去做整个手掌面的按摩，这样子也是有帮助的。那这2个地方的按摩呢，每天早晚可以按摩就是200到300下，对于我们心肺功能的促进是很好的哦。不管中医跟西医啊，感冒都是没有特效药的，只能够呢仰赖我们人体的免疫力康复，所以要打造好的生活体质，好好吃饭，好好睡觉，好好运动，每天呢花一点时间来去做一些穴位按摩或是经络的按摩，促进我们人体的气血循环，这样我们人人都能够拥有强大的防护罩哦。谢谢你的收看，大爱学汉医，我们下次见喽。